大家好，我是小妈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款秋梨膏、梨膏糖还有梨膏棒棒糖。秋天容易喉咙不舒服，可以收藏起来给家人试一下。这里我准备的4斤的秋月梨，大家可以用当地梨或者是冰糖雪梨代替。首先刮去外皮，对半切开，里面用勺子挖出果核，放进料理机里面，不用加水，打成果泥，倒进纱布里面，过滤出果汁。果泥可以不用扔，做成馅饼也非常好吃。准备1小块姜，拍散切成小块，5到6颗红枣去核，加3克枇杷叶，药店就可以买到。1个罗汉果捏碎，全部倒入到电饭锅内胆里面，倒入刚刚挤出来的梨汁，5克川贝粉，按煮饭键焖1到2个小时。焖好后，过滤汤汁到不粘锅里面，加入90克的冰糖，100克的麦芽糖，中小火熬煮化，表面的浮沫撇去。前半部分可以开中火熬煮，如果无聊可以跟我一样，一边玩手机一边熬煮。这个时候是熬了30分钟左右，气泡越来越细腻，汤汁也越来越粘稠，转小火，再熬10几分钟，像这个样子就可以捞出来，装入到密封罐里面，秋梨膏就做好了。早晚冲水喝，止咳化痰。接着我们来熬梨膏糖，熬糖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用筷子，再准备1杯清水。熬煮的过程中，如果不确定，可以挑出筷子，滴落在水里面，最后的状态像这个样子，非常粘稠。在滴落到水里面的时候，它已经成团，不会散开就可以了。装入到棒棒糖模具里面。家里如果没有棒棒糖，可以像我这样，底部铺1张油纸，把糖浆倒进去，接着自然冷却30到40分钟。梨膏糖就做好了。糖浆我总共熬了2个半小时，整体有一点偏软，大家可以延长一下时间。喉咙发痒或者是不舒服的时候，吃上1小块，特别润喉。小朋友可以给它做成这种棒棒糖的形状，吃起来方便，也会特别喜欢。里面吃不到任何的药味，出门携带也方便。大人早晚1勺秋梨膏，用热水冲服，特别舒服。今天的教程呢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夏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